飞过湖面，就到雅克族的领地了。哎，这么多人，大家都别被我玩的！救命啊！哇，这是巨妖之王的机器，想必是你的光头被他们看上了。巨妖千行驱光，特别喜欢亮闪闪的东西。怎么先，快躲开！光头啊，林夕，你们在哪儿？好久没有这么丰富的生活了。 要不我们手拉手一起走吧？救我，团长！喂喂喂，这个绿色看上去真新鲜。